是你，你从来只会安慰自己。小离，你可知错？ 只要拥有无上之力，这三界就是我的了。仙界那帮废物，杀了他们吧！本王岂不如您所愿？你也不肯助你父亲吗？父辈，这是连他这一生，不想身份之过，不想我，不想我。我有我非做不可的事。 这是责任。帝苍王必须得死。我走。魔方只能帮你到这儿了。唯有一方与仙界无损，与灵界无害，唯一会受牵连的只有你。唯独沈离，我要护住。仙芷，你知道我会怎么选的？没有你沈离的世界。 已经不敢想象，一些危险的事就交由我来做。你道神明是无所不能的吗？仙芷，都让我躲，该做的事我不躲，尔等宵小，先把命留下。这一次，我一步也不会退。一心抗命，天下苍生。 你可曾有一天是为自己活的？我很清楚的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本王在此，又有何惧？